手，放開所有，彼此更自由。放手，其實我絕非愛得不夠。放手，豁出所有，還有這個好友已經足夠。是宇宙靜靜在背後去看守就夠，這種感覺太親厚，講1000句也不夠。即使一剎有過衝動，還離手，這種戀愛太罕有。不需真正擁有成全。